宝宝宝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天说华语。今天想带你们去试试一家非常出名的咖啡店，是巴扎咖啡，在 KLCC。它出名不是因为它的咖啡很好喝，是因为它的咖啡太贵了。这个是第一次喝那么贵的咖啡。你们可以看，一瓶都是35左右。一瓶都是可以倒两杯咖啡，不过说实话，他们的咖啡特别香，服务员又友善又精致，因为他们有很多种类的咖啡。我不知道喝那种的时候，他来建议我喝他们的 signature， 然后呢，他还帮我们倒茶。我觉得蛋糕也不错，但是 portion 比较小。这里也卖咖啡，你们可以买送人，价格都是100、200、300多。我打算问他们为什么咖啡那么贵，是我忘记了。你们来这里喝咖啡的时候帮我问啊，谢谢。